我们是海大附中，我们是专题组，海事群创意组，蛮多困难的啦，但有解决掉了。结构上组合就是很多问题，与一开始的想法不太一样。我们会寻找师长的意见，然后加上自己的想法，慢慢去改编，然后慢慢去做改善。加油！会比较紧张，然后就会突然忘稿。但是评审问的问题我们不能确定，所以就是一个比较未知的，所以我会比较紧张。可能就事先模拟看看评审可能会问的问题。我们是光复高中参与群的创意组，我们遇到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一开始有三位组员，然后因为他一些家里的因素而退出，所以我们在分配工作上我们还要重新的去分配，然后在实验架构设计好后，我们还有在配方及模具的研发上花了非常多的时间，后来又因为进到决赛口才不好，一直重复的练习真的很辛苦，所以我们希望能拿下好成绩，然后今天也很荣耀的有这机会能站在这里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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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是东冈海事食品群创意组的闪亮亮棒棒糖，经常煮糖的时候被糖烫到，然后我们就那个只有我们用筷子来那个导引它，这样就防止手被烫到。合作方面就是有时候在练习的时候大家都时间不太能配合啊，所以我们那个就尽量可以把那个挤出那个大家空闲的时间就来练习，我们趁中午的时间午休的时间也来练习，这样啊放学之后我们也是留下来尽量练习。最想要感谢我们的指导老师跟我们的科主任，因为他们那个付出比我们还多，他也是尽量培养我们，我们一定会拿第一。南高三商业与管理群，然后专题组休闲农业区经营绿色旅游关键成功因素之研究，以宜兰县中山休闲农业区为例。就是我们在研究里面需要一些问卷的数据，然后在收集问卷上有点困难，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然后人才有变少，所以收集问卷方面比较困难一点。后来我们就是发放网络问卷，还有到附近的大学去有那个选择，请那个有去选修这门课程相关的学生帮忙填问卷，之后在学校请教职人员帮我们填一些问卷。这要有自信，自信是最初的。如果没有自信，后面什么都没有了。宜商得第一。复兴商工。我们是参加设计群专题组。专题名称叫做新旅行。我们在制作过程中，就是因为陶瓷是我们第一次接触的，所以我们还不熟悉这个材料。我们在过程中有断裂跟脆裂，或是一些失败。然后我们是经过一次的练习过后，才完成我们这一次的作品。基本上我们三个还蛮和谐，就是基本上都是很顺利的这样下去。对，就是在制作过程中有遇到比较多困难而已。老师就是班导，就是从零教我们制作到现在到比赛，就是很感谢他。我们是制作新北市相关宣传行销的，所以我们必须到处踩点，然后疫情的关系让我们到其他的地区会比较困难，也比较害怕。我们一直对陶瓷这块比较感兴趣，也所以才读了产品工艺组，因为听说产品工艺组还有陶瓷这一个科目。加油加油加油，一定要进来，一定要进来，进复兴商工的要进来。加油加油加油。我们是台南高商，我们有国贸科还有广设科来参加这个专题比赛，是商业管理群小专题组，论文组幸福庄园大挑战。我们遇到最大的困难是因为跨群嘛，我们需要有很多的沟通，所以像他不了解我们专业名词，我们也不了解他们群的专业名词，所以我们沟通上有一些困难。然后他是因为来参加我们弹性课程，所以我们后来才邀请他加入我们的专题。
就是如果要研究一个专题的话，最主要是要了解那家厂商拥有的资源，或者是附近拥有的资源，对，然后去了解消费者对这家厂商需要的是什么，制定合理的规划会比较好。然后优势很重要哦，还有亮点比较多比较好，不要紧张。主要就是想感谢老师嘛，因为老师给我们很多的帮助，然后我们也很感谢这次跟我们合作的业者，因为他也对于我们计划都很支持，所以我们都很感谢那些老师跟业者们，感谢我的伙伴没有放弃。报告幸福专员，还是喊错。中山工商参与群，田野燎原无边际，唱出月球新天地。我们最大的困难呢，就是沟通，因为我们各组的，就是我们每个人的特点都不一样，然后就是在过程中会有不同的火花，所以对，然后但是我们在朝夕相处过后，就是为了想要有一个更好的。想要让更好的 做出更好的成品这样子，所以我们达到了共识，对，所以更有了默契，希望可以在报告过程中勇敢一点吧，说这些几个月所发生的就是这些点点滴滴都记下来，然后在报告中发挥出来，就是希望他们勇敢去表达自己的想法，不要就是因为别人说什么，然后主导权就在他那里。每个人都可以提出不同的意见，勇敢去表达。一二三，嘟嘟跟妮妮，我们很想感谢我们的指导老师，然后因为在过程中他们就是对我们不放弃，然后也给我们很大的鼓励以及支持。还有主任。我们也很感谢我们科上的主任，就是我们有遇到什么困难，也会尽全力的第一时间就想到要来帮我们。Dana， 胡灿，张师傅工，汽车科，动力机械群，专题组，跌倒后防爆冲装置，因为就是有看到新闻上面有发生过，就是跌倒后。然后误转手把而造成二次意外的发生，啊，我们为了防范这类事情再次的发生，所以我们就设计了我们的这样系统来防范。困难的部分吗？电路上面就是有遇到一些没有办法处理的地方，对，就是有上网去寻求一些范例这样子。摩擦是没有，因为我们就是三个人都一起分工合作这样子。给他什么建议？上台的时候就是教授站在前面，绝对不要紧张，平常心，对，上师不恭，加油！我们是沙鹿高工参旅群的专题比作竞赛，登堂路是扭转乾坤。我们是从老师课堂上上课的时候讲到糖的内容，然后加我们网络上看到糖尿病患者越来越高的状态，所以我们想说去用。天然食材去取代糖类 的一个过程，然后我们是以天然食材，然后取代80%的麦芽糖制作出的桃胶牛轧糖。对，一开始就是做食材的时候，我们先将将原物料直接加进去一起煮的时候，没办法成型，里面有颗粒，因为然后后来经过讨论啊，还有老师的建议下，我们去做前处理，萃取出原物料的。植物性胶质，然后再借由它的胶质，然后加进去里面一组。就同学，对，比较好，比较好的这一群呢、啊，比较好几个同学，因为我刚好有这个共识，对、比较没有吵架了。时间掌控要很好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对，一定，对，一定不要紧张，气势要拿出来，对，加油。因为就是在我们机械加工里面，不同的工件。单元技能需要不同量测工具，然后我们就想到说，想要把所有的量测方法都集中在一个平台上面。就是加工跟组装有遇到一些小困难，然后跟老师讨论之后，
就比较好解决，是在组装的时候，还有校正的时候，就是跟老师讨论方法，然后用好的方法去把它校准，把一些公差校准。平常心，老师给的方法绝对是最好的。跟教授报告的时候不要太紧张，就是其实没有很恐怖。大家高工，加油加油加油！